Hello，宝子们，我最近有点馋甜食，所以就入了这个琥珀糖。上次吃琥珀糖的时候，应该是在20年，已经有好几年都没有吃了。全网都在说梦梦家的琥珀糖好吃，所以说我直接入了2盒，可是方块的，里边还有果肉。我看大家都搓一搓，那咱也来搓一搓。加红色。红色是草莓味的。
你给他开了。